这是谁这么不讲理？ 这个女娃娃我买下了，这点银子你拿去做本钱吧。拿着吧，走。好，好，好，这是好功夫，有传授。看见练武就什么都忘了。啊，景儿，你先陪小姐去烧香，我随后就来。 这位师父真是好功夫，什么人呢？师父，东京八十万禁军的枪王教头林冲林武士，也是好功夫啊！好，快请过来。小弟林冲，请教师父上下。咱家鲁智深，就是关西延安府的鲁达，小时候也曾来过东京，拜见过令尊。 林提辖的，哦，原来是鲁师兄，真是幸会。来来，先喝上个吉拿碗。请请坐。师兄真是好功夫。小弟冒昧，像师兄这样英雄，怎么不为国出力，图个功名上进呢？ 咱家倒不是看破了什么红尘，只因为爱答不平，三传打死了郑关西，没有法子，才出家当了个和尚，如今派我在这儿管菜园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兄弟到这里来有什么公干呐？没有事，陪建内到隔壁庙里去烧香。
师傅，香案已备好了。师兄请。请。苍天在上，弟子鲁达林冲，一接金兰，往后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师叔给您磕头了。师叔，磕头了。大官人，大官人，有一帮歹人把小姐围住了。在哪里？在五玉楼。我去去就来。哦。清平世界，你们仗着什么这样胡作非为？不仗什么，东京城里头谁不知道我们高衙内不但有才有势，而且是个风流人物，要你上楼谈谈话怕什么的啊？请吧。请啊，娘子。林冲，关你什么事？是我的娘子，我怎么能不管？原来是林教头的宝卷，衙内不认识才冒犯了，请不要见怪。闹得太过分了，太玉脸上也不好看呐。师傅就在那儿，走。走。闪开！什么刁人呢？胆敢胡闹！是本馆高太玉的儿子。他人呢？走了。走。走走。哎，师兄哪里去？追上去打死他。已经去远了。给你怎么放他走的呢？太玉的脸上不好看。怕什么？就是凭着丁丁教头不干，也不能白饶了他。师兄说的是。听着禁军教头不干，也不能白饶了他。80万禁军教头，堂堂的汉子。算了，别再想了。今后要是再碰上我，叫他们知道我林冲也不是好惹的。吃了亏你不管了，小人怎么敢呢？我要出这口气，非把这女的弄到手不可。太宇跟前的雨侯陆谦，他自幼跟林冲有八拜之交，只要他肯出力。好啊，快叫他来。已经起更了，明天我不行，马上就叫他来。试试。小人陆谦拜见衙内。跟他说过了吗？说过了。那这是我赏给你的。多谢衙内。不过什么？小人与林冲有八拜之交，情同骨肉。难道你就忘了太玉跟衙内待你恩重如山了吗？事成之后，我请太玉提拔你。哎，出了事我替你做主，你可别不识抬举。
小人遵命。贤弟在家吗？陆大哥来了。陆兄，陆兄哪里来？几天没见，特来望望贤弟。心里烦闷，没有出去。那么我就陪贤弟去喝上几杯，解解闷。也好。陆大哥，请坐。不了，我们这就出去。陆大哥，招呼他早点回来，可别让他喝多了。弟妹放心吧。命里犯小人啊，偏偏碰上那个姓高的，受这种肮脏气。这叫做在人屋檐下，怎敢不低头啊？说起来也气人，高俅是个什么东西？文不能提笔，武不能担当，会踢几脚气球，居然做起太狱来。作威作福，平常任凭儿子在外边胡作非为。别提了，喝酒。对对对，喝酒喝酒。大娘子在家吗？是谁呀？是我，林教头在我们玉侯家里喝酒，得了疾病，叫我来请娘子快去。锦儿，快来，麻烦你领我去吧。林教头就在里面。小姐，景儿，景儿，开门呐！开门呐！娘子还认识我吗？晴儿，晴儿，来人呐！不用喊，这东京城里谁敢管我高衙内的事情啊？别碰我！娘子，自从在东岳庙看见娘子以后，我就无时无刻不在思念你。今天好不容易才把娘子请了来，这真是缘分呢。娘子请坐，来来来，咱们先喝上一杯。好，你不要怕，林冲不会知道的，我命陆谦陪他喝酒去了。这种事，陆谦，走。
林冲的狗教头，他哪一点比得上我呀？娘子，你从了我，荣华富贵享受不尽啊。来来来，好歹干上一杯啊！娘子别生气。那么你说你要什么，我都依你。娘子，你从了我吧，娘子，娘子。娘子，哎，娘子使不得，使不得。来人呐！开门！开门！救命啊！衙内，衙内，衙内，林冲来了！官人，官人！人呢？跳窗走了。跑得倒快，早晚收拾了他。陆谦。景儿，景儿，大官人一夜没回来，你快去把老爹请来吧。也不争在一朝一夕呀。好在真娘并未受害，你可千万别闹个惹火烧身呢。忍一时之气，消百日之灾呀。官人，你就歇了这个念头吧。再说，你已经是个有家室的人了，万一……你叫真娘怎生是好啊？哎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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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成才的东西。东京城里什么样的美女没有，偏偏要这么一个女人。丁太玉，林冲怀恨在心，身怀利刃，在府门口等候。林冲不除，对衙内可不利呀。哎呀，哎呀，除掉林冲并不难。师出无名，怕免不了闲人议论。再说林冲是个好教头。太玉赏识林冲，可是林冲却不敬容太玉，反而恩将仇报，在外胡言乱语。林冲说了些什么？你说呀。太玉面前，小人不敢直言。说吧。小人实实不敢。林冲说：“爹爹纵子胡为。”说爹爹本是端王府的亲随，当年踢气球的元社高二又把爹爹。太玉息怒，小人倒有一计在此，只消借给小人一件东西，就不怕师出无名了。要什么说吧。太玉的宝刀。哎，这么好一把宝刀，竟遇不到一个识货的英雄。好大的一座东京城，就没有一个懂得兵器的。可惜我这把宝刀啊。你说什么？管他什么宝刀吊刀的，咱们喝酒。不，拿来看。好刀啊，好刀。你是从什么地方得来的？祖传的。你祖上是哪一位？惭愧。兄弟，你就买了它吧，早晚用得着。你放心吧，我林冲绝不会屈辱了这把宝刀的。也算是缘分。要不是我买了它，又不知要落到什么人手里。林教头在家吗？请进来说话。奉太玉金旨，听说林教头新得了一把宝刀，请带刀进府，与太玉的宝刀比看。又是谁多了嘴？请教头这就动身，太玉在府里专等。好吧。
启禀太尉，拿到刺客一名，凶刀一把。带进来，带进来。林冲参见太尉。林冲，你身为禁军教头，应该懂得这白虎节堂乃是商议军机大事的地方，你怎么敢没我的旨意擅自私闯？ 想是太尉忘了，小人是奉了两位城局的传唤前来伺候太尉比看宝刀的。胡说！哪有此事？城局在哪里？是太监后堂去了。住嘴！什么城局敢进我府的后堂？你身怀利刃，私闯白虎街堂，分明是前来行刺本官。冤枉！小人确是奉召前来的。哼！前几天你持刀在府门外守候。 伺机行凶，你是蓄意已久，还敢抵赖？说什么蓄意已久？明明是你纵子胡为，不加管教，反而设计来害我。住口！来呀！来了！给我持去工部，先中打四十，然后再送开封府问名处决。冤枉！冤枉！ 林教头，给你送饭来了。多谢岳父。家里都好吗？都好。你放心吧，我已经搬到你家住了。卢师兄来过吗？来过了。 他知道你受了冤枉，一定要打进开封府救你出去。我怕他闯祸，好不容易才把他劝了回去。我已经去见过滕府尹身边的孙孔木。哎，我也知道林冲是冤枉的。 可是高太尉一定要问他死罪，叫我怎么周全他呢？这蓝牙开封府不是朝廷的，是他高家的。这什么话？既是朝廷的，就应该按律条判断，怎么能随他要杀便杀，要剐便剐呢？那么依你说呢？判他一个不该腰悬利刃，误入街堂。 这样既可以开脱了林冲的死罪，对高家也算有了交代了。嗯。
过。大人尽管放心，高太玉自知理亏，不会怎么样的。请大人低下操身。好吧，这可是看在你的份上了。不合腰悬利刃，误入节堂，急杖二十，刺配沧州。太玉，既是发配沧州，不就更好办了吗？你是说让借差在半路上？太玉高见。嗯，就交个小人去办吧。好吧。小姐，歇歇吧，让我慢慢的坐。大官人不定几时就要动身了，早点赶出来的好。请进，请进吧。这位官人叫我们来，有什么吩咐？请坐，坐下来谈。哪位段公是董超啊？小的是。哦，这位就是薛霸薛段公。不敢不敢。这是？两位不是押解林冲到沧州去吗？我是高太玉府内的虞侯陆谦，请坐。我奉了太玉的军旨，让你们走到野猪林的时候，做什么？听说大官人今天发配。我已经知道了，静儿，千万不要让小姐知道。怎么？我怕他会受不了啊，你明白吗？你在家陪伴小姐，我这就到周桥去给大官人践行。嗯，闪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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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让开，再不动我就大棍子抽了。走开！别急，别急，起开！哎，你别急，怎么别急？我这鞋子都给起来了。让开！张教头，让开！二位端公，请到里面歇一会儿吧。不行，太玉府的公事谁敢耽误？请喝杯水酒再上路吧。哎，既是张老教头的好意，咱们就打酒一杯。是是是，走。走，有劳各位远送，真是不敢当，我等实在是爱莫能助，这不过是略表一些心意罢了，请教头随便用些。多谢各位的盛情。
这点银子不成敬意，一路上请多多照应。老人家尽管放心吧。二位请多饮一杯，我失陪了。岳父大人待我的恩情，只好来生补报了。怎么不见真娘？我没敢告诉他，怕的是生离惨于死别。不来也罢，贤婿此去要多多保重。俗语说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小婿此番发配，生死早已置之度外，只有一事放心不下。你是担心小女？自蒙岳父把真娘许配林冲整整三年，虽然不曾生得一男半女，可也没有红过一次脸。不幸遭了这场，生死难保，撇下娘子一个人。贤婿只管放心，凡事都有我在照应。娘子正在青春，我怎么忍心要她为我担一辈子的惊恐呢？你要怎么样？趁众位高龄在此，情愿写下休书，任凭改嫁。你知道真娘的性情，可千万不要逼出人命来。林冲刑具在身，请哪位高龄代代笔吧。使不得，使不得。店家，借纸笔来一用。老爹呢？出去了，该给大官人送饭了。哎，你怎么了？景儿，出了什么事了？说呀，快说呀！大官人在中角就要发配了。东京80万禁军教头林冲因身犯重罪断配沧州，去后存亡不报，有妻张氏年少，情愿立此休书，任从改嫁，恐后无凭，立此文约伪据。
朕娘，贤婿被奸臣所害，现在有了生机，应该高兴才是。再说，贤婿今天启程，也得图个吉利。快不要哭了，好好的劝劝他吧。官人，寒衣鞋袜都在这包袱里。一路上，这千万要保重啊！到了沧州，好歹捎个信来，也好叫我放心。我怕今生不能再回来和娘子团聚了。官人，你想到哪儿去了？苍天保佑，说不定三年五载能熬出个皇恩大赦也未可知。娘子，你看。这两行金印是终身之辱，日后有什么面目再回来见人呢？这金印算不得什么，东京城谁都知道官人是冤枉的。官人，你要回来。此去千里迢迢，凶多吉少，谁又能保？你得回来，为了我，你也得回来。你就当我死了吧。怎么？老教头，该走了。官人，娘子，这娘子，娘子。
看了，走吧。保佑官人一路平安吧。哎哎，像你这儿走一步挨一步的，几时才能到沧州？不是故意走得慢，天热，在府里挨得棒疮发作了。你慢慢走，别听他的。哼，算我晦气。又不用开水把他的脚烫坏，明天到了野猪林，别说收拾不了他，说不定让他给收拾。对，谁？没有人，这呢得多留点神。去吧。庄公，做什么？不做什么。你刚才吃那么一点儿就吃饱了？吃不下，就想早点睡。闭门，洗了脚再睡。这可当不起，洗了脚明天好走路啊。使不得，使不得。哼，你就别客气了。怪热的，我们先到树林子岛的地方歇一歇，打个盹儿再走。二位要做什么？我们要打个盹儿，怕你跑了。林冲是个汉子，即使吃了官司，就绝不会跑。
话是不错，这也是民民心。林教头，您委屈一会儿，我们可睡得舒坦一点。好吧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林教头，这是陆虞侯传下高太尉的军旨，叫我们在这里接过你的性命，揭下你脸上的金印，回去交差。二位，我林冲与你们往日无仇，近日无怨呢。我们是奉命差遣，不由自己，你死了可怨不得我们。二位若能救我一救，林冲生死不忘。你说什么也没有用。那就烦二位给我家里带个死信儿吧。哼，别啰嗦了，林教头，让我送你归天。哼，大家等着你们半天了，往哪里走？现在该是你们归天的时候了。师兄且慢，怎么？教头，救命！师父，饶命吧！冤有头，债有主，饶了他们吧。弄爆！留着这两个狗头干什么？师父，师兄，既然要救我，就千万不可伤他们的性命。兄弟，你呀。兄弟啊，如今天下不安，奸臣当道，我看把这两狗头杀了，你也不必再到沧州去了。江湖上有的是英雄好汉，我们什么地方不能去安身呢？师兄，你是说投奔梁山？小弟想到达了沧州，暂且忍耐一时。如果能熬到一个皇恩大赦，总还有出头之日。嘿，出头之日，高俅把你害得还不够啊！再说，小弟比不得师兄，无牵无挂。我是个有家室的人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便勉强。我送你，师兄，过来。走。小姐，吃药吧。外面谁来了？没谁。亏你还有脸上这儿来！告诉你，不管林冲是死是活，我的女儿是绝不再嫁。老爹，死的已经死了，就不必再提他了。难道您老人家也不问您女儿的终身打算吗？
这人面兽心的畜生，我这可是一番好意。张老头，你可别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，滚，滚出去。真娘，别信他们的，放心吧。贤婿他吉人自有天相。滚开！兄弟，前面就是沧州了。你再想想吧，现在跟我走还来得及。师兄对小弟的关怀真是万分的感激。不过现在既然已经到了沧州，还是容小弟再忍耐一时吧。小弟的苦衷好在师兄也是谅解的。有劳师兄一路防护，小弟至死不忘。兄弟，进了城要多保重，留神高俅再来害你。是。银子小弟还有，带着。到了牢城里多花点银子，可以少受点罪。拿着。多谢师兄。哎。师兄回到东京就给小弟家里带给你。也好叫他们放心。咋将回不了东京了？兄弟在牢城里吃不了苦，就到江湖上来找我吧。过来。到了牢城里不准胡言乱语。是是是。你们看。看见没有？再敢三心二意，叫你们回不了东京。咱俩走了。兄弟要是在沧州存不了身，可别忘了，江湖上有的是藏龙卧虎的地方。你我弟兄，后会有期。师兄，前途珍重。告辞了。你这个贼沛君，你不打听打听这是什么地方，你也不打听打听我是谁，见了我为什么不跪下，在我的面前还敢充好汉？瞧你这副穷相，一辈子也出不了头。打不死烤不杀的，看我早晚收拾了你。还有管营的呢，到底是东京来的京军教头，我早就听说你是个英雄好汉，不用说，你一定是冤枉的，我得照应照你，不能让你吃苦啊。我得安排你到一个好地方去。
一天两天，一个月两个月，我就这么伺候着你。店家，打酒来。恩人，想杀小二了。我是李小二啊，就是货郎李小二。能，就是在东岳庙里头卖泥娃娃的。哦，你怎么也来到了沧州呢？说来话长啊，恩人请坐。现成的酒菜，恩人先喝几杯，等小二去做几样家乡菜了。不必了，小二哥，快来投饮一杯吧。恩人是怎样来到沧州的？被高俅陷害，吃了冤枉官司，发配来的。那么东京府上大娘子他们的日子怕比我还要难过。老教头，今天衙内亲自出马来求亲，这个体面不小啊。小女久病未愈，请衙内把彩礼带回去另聘一房吧。嗨，她的病到我府里就会好。小女是说什么也不再嫁的。哎，还说这些做什么呢？岳父大人。呸，谁是你的岳父？哼，就这么定下了，明天我派轿子来抬人。走。哎，可千万别让他们跑了，我早就安排好了。把桌上的东西都给我扔出去。哦，爹爹，我看只有一条路了。什么？别管我的病，我们走吧。走不了了，他们已经派人守住了。那如何是好呢？孩子，不要紧。他们要来，我喝出这条老命跟他们拼了。都是女儿命苦，连累了爹爹。歇着吧，明天再说吧。明天thank you.
小姐，你要做什么？不做什么。睡不着，起来求求菩萨。哦，什么时辰了？快天亮了。你去给我熬点粥，我有点饿了。菩萨，保佑爹爹身体清健，保佑官人逢凶化吉，早日回来报仇雪耻。我不能再等他了。开封府的知府，野猪林的和尚，你们这两个废物！爹爹，如今他娘子又死了，假如让林冲知道，那我……太宇，留着林冲可是后话呢，请太宇做主。斩草除根。你们两个带我的信到沧州去，办不了不要回来见我。遵命。这是东京高太尉。店家，不叫你不要进来。是。他们说到东京高太尉。好歹要接过了他。还有什么话？风声太大，听不见了。
就看见他们又给信又给银子。那两个人什么模样？一个是五短身材，白净的面皮，30多岁，有3绺小胡子；一个是张头鼠目，贼头贼脑的。哼！我林冲已然到了这个地步，还容我不得，逼人太甚。是洗好的衣裳啊。怎么样了？今天又没找到，许是回东京去了。也许不是为恩人来的。谁知道呢？刚才管营的叫我到东门外去管大军草料场。这是好差事啊，草料场比天王堂强啊，到收草料的时候还有常例钱可拿呢。不来害我，倒给我好差事。吃饭防夜，走路防跌，防着一点就是了。厂仓上都有营里的封条，这些草堆也都有数的。这本清册子你可得保管好了，天又要下雪了，我还得进城呢。这个葫芦就留给你用吧，要喝酒出门往东3里路就有个小酒铺。这屋子怕过不了一冬啊。哎，等天晴了再说吧，我走了。我千万要小心，兄弟一着就得把命赔上。多谢关照，我走了。
这两行金印算不得什么，东京城谁都知道官人是冤枉的。官人，你得回来，为了我你也得回来。官人，我等着你，你可得回来，你可得回来呀。主意不错吧？好，就是林冲不烧死在里边，烧了大军草料厂也是个死罪。回到东京禀过太尉，准亏不了你。多谢栽培，咱们趁早进城去吧。别忙，等火灭了，捡几块林冲的骨头回去，好在太尉面前交差。嗯，对对。贤弟饶命！陆谦，我林冲往日待你如何？哎，情同骨肉。你几次三番害得我好啊你！那都是高太尉，可也离不开你陆谦。你把我的真娘怎么样？不，这不怪我。说，他用宝剑自刎的。
贤弟饶命，贤弟饶命啊！梁山。